二分之一强，欢迎来到女人的殿堂。是，哎呦，我跟你讲哈，有的时候跟你们女孩子出国，你们净做一些两光的事情。我们哦，怎么会？哎，你跟女孩子出国，有人帮你洗衣服，有人帮你带路，有人帮你弄吃的，不好吗？不是嘛？你们都做一些奇怪的事情，对不对？比如说那个时候我在温哥华进修广东话的时候，什么？等一下，你在温哥华进修广东话，不能广东语系吗？那你飞去温哥华干嘛？对啊，你飞去温哥华干嘛？啊，我就喜欢去那边学广东话，不行，对不对？然后我妈妈呢，因为呢思念我，她就来看我嘛，对不对？她看我的时候，她就是下飞机的时候在行李转盘那边嘛，对不对？她去拿行李，她在行李转盘上是？没有，去拿行李，就看到旁边有一个很像腊肠犬的，好可爱，她就说啊。心里哎呦，觉得怎么有个狗狗在这里啊？怎么会跑来机场这边？他就去摸它。那刚好呢，他那个行李箱里面可能有带一些中药那些，因为他怕我瘦了，他要帮我补。那所以说呢，他就带一些补品，那就那个狗狗就一直闻那个行李箱，就他就被带去小房间两个小时。我在外面还报警，我想说他怎么一直都没出来？怎么会？你们看你们女生真的是啊。还不是为了你？没有，我觉得你那个是偶然的机会。偶然吗？对啊。对，那你有发生过类似的事情？我怎么可能？我这么谨慎的人啊？那你是怎么样？我只不过就是带多一点钱，然后没有申报，然后就被原机遣返，然后后来进去几年之后都要一直带到小房间，这很严重吗？这很严重哎，这很严重。每次啊，你就是原机遣返，遣返。我跟你讲，原机遣返还有一个故事，我跟你讲，我跟你讲刘雨柔哦，就说他每次来穿衣服，他都要把另外两个女艺人气死的那个刘雨柔。OK， 没错。他怎样你知道吗？他就是说哦，他有一次出国，对不对？他就入境资料表格填错，就被原机遣返。啊，填错？对。为什么？他就是旅馆的名称填错而已哦。你知道吗？他住什么饭店？为什么填错？那个黄金海滩饭店。哦 ，Golden Beach。对，他就把沙滩填错，而且填在职业栏。谁的职业会是海滩啊？有，有啦。谁怎么那么红啊？为什么气急败坏？不好说嘛。为什么啦？这有你还问？他就穿这样入境就被遣返了。你不可能搭飞机也给我穿这样吧？我是工作才穿这样。对呀，你出国也是在工作啊。对呀，好不好？所以说了，出国真的要小心，好不好？就每次就带一些这些朋友，那竟给我惹一些这种乌龙事，会吗？所以今天我们就请到了两光真的没药医啊，丢脸丢到国外，我们台湾团代表欢迎三位。当然，对面呢，不要怀疑你的眼光，他们的两光是无极限的哦。我们的联合国型男，欢迎。出国最重要的就是了解当地民俗文化，没事先做好功课，一旦悟出了禁忌，做了两光事，可就不是闹着玩的。今天型男们就要来分享他们惨痛的经验。我跟你讲，这些老外才刚来台湾的时候，应该也有做过好傻好天真的事情。有吗？有什么？应该有吧？有没有什么两光丢脸事？有啊。在玩七月的时候，我陪我爸爸去普渡的仪式。哦，参加普渡。对啊，我就站在后面看别人做什么，等我可以念想，觉得很有趣，因为在台湾我们没有这样的典礼。但是我在凑巧在桌上有很多菜，不是就是菜，我觉得是给我们吃，所以就拿。一只三角开始七只，我爸爸看到我的时候，他快要唱起来，告诉我这不是给我们吃啊，是鬼的菜，不可以吃。普渡的桌上他在吃，对面他说你有看到他吗？你有看到他吗？而且还金发碧眼的，你知道吗？还没看过外国鬼，够了，能不能吃？神经哦，他就饿了呗。啊，耍废天王怎么样？因为台湾的蚊子很多嘛，然后我女朋友就说：“哎，你去帮我买一些防蚊子的东西。”然后说：“哦 ，OK。”然后我记得在我们家那边，我是用烟，就是防蚊子，比如说萤火的烟啊，或是就是其他的烟嘛。然后我就刚好进过庙。那个寺庙，然后看到外面一个童子，然后插很多香，我想说，哎，他们应该也在防蚊子吧？然后我就去问他们，我说你这个香怎么买？他说，哦，就是跟我讲怎么买，然后我就买了好几包，哎，然后我就在你旁
然后他说你买那么多，那你要不要一个小的香炉？我说好啊。然后因为你那个香点了总要插着嘛，对，要插了，对不对？然后我就带回家放在窗户那边，然后就插了点。然后对面邻居说你有看到他吗？好牛哦。好了，哪来那么多鬼故事？女朋友回家就傻眼了，对，他说这不能乱用啊，对啊，他以为那是蚊香，不行，这个不行。我有朋友来台湾教我，然后他的英文、中文都不好，所以我第一天要工作了，我跟他说要留在家里，不要出门了，我晚上来教你。然后我那一天我拍戏，然后看到手机，他打电话给来好多次，然后我接电话说，他说楼下有人。开场哦，他需要我帮他，他需要我过去，是，所以我打电话给房东，然后我公司的人也说，他们打电话给警察，然后那个 ambulance， 所以所有的人都到那边。哦，我一到我家楼下，发现是鞭炮。鞭炮。哦，有时候鞭炮声真的像枪声，因为他听到鞭炮声报警就对了。他听到很多声音跟那个很多人在 screaming， 对他以为有人开枪啊，说要报警。所以台湾的警察这么忙，都是他们害的。嘿，点你没有，因为巴西你知道巴西没有 7-Eleven 嘛吼，然后我就一来台湾的时候，我看到为什么每个地方有 7-Eleven， 然后我就进去的时候我就觉得很特别，因为那边你什么东西都可以买啊。然后我进去的时候我就买一杯咖啡，然后我进去的时候大家欢迎光临，我说哎，他只是叫我的名字啊。然后我就去哪边？名字叫黄光林。没有，因为我还不懂中文嘛，我不知道他是跟我聊天还是什么的嘛。他说啊，那我就靠近他哪边嘛。我说黄光林，靠近他哪边？我就去哪边付钱嘛，对不对？然后黄光林，还有另外一个人就是进来说欢迎光林，我都不知道他在讲什么东西嘛。欢迎光林，跟 Danny 有点像哦。Nice to meet you。然后我把我的手就放在这边，他你在干嘛？然后没有翻译嘛，我就很奇怪。然后后来我就发现，哎，为什么就是他要一直讲？我是觉得他想要跟我聊天，但是有结果，我的朋友就跟我说，就每个客人进来，他们就是欢迎他们这样子，而且对，而且就是也有那个日本料理嘛，他们也是一样嘛，你说进去的时候，他们就开始就你想要什么？来，小姐，客人，你们说，客人，你们说，小姐。哎，这些人是生病什么的，生病。我跟你讲，当时我真的飞在你还好，我第一次来台湾也是哦，就是欢迎光临，对不对？对。我刚刚说 I'm fine， 不是我是 I'm going to school， 我也是你们是 I'm fine going， 就是我也就是你们的一个外来语。刚来台湾的时候就是很尴尬的事，就是我们外国人是法国人，结果一天发现就是。不舒服的话，你去看医生。我们不会去看医院，我们会先去看这个一个医生。如果很严重的话，你就去医院。是是，再去大医院。所以就是刚来台湾的时候，有一天就是有点不舒服，那时候去我家附近看看有没有医生啊。然后那时候就是完全就是看不到字，然后看不到中文吧。所以我查医院中文怎么写？哎，看到一个点好像是啊。那我进去的时候啊。都是女生，那我就是在法国，就是你要先走，然后再等那个柜台人员来找你，然后就是复制资料啊，我再等，然后等30分钟，然后都是女生在旁边都在看我，然后突然有个柜台人过来说：“哎，外国人啊，来来来，你要干嘛？”我说：“我就不舒服。”然后说：“可是我听不懂啊，说不舒服啊。”然后他写。这里是妇产科，而且还一直摸肚子。对啊，是他摸的位置也对啊。我说好，那下次拜拜再见。那你说我妇产科的好，那现在下一位谁需要我看诊的？那有没有大家就是丢脸，在国外在国内丢一丢就算，丢脸还丢在国外去的有吗？有，我跟你讲，因为我身边就有一个非常两光的姐妹，因为像有一次我们只是要去香港玩，就是玩个3-4天这样，然后我们就想说，那因为当时是没有那个台胞证，你就必须要换那个港签嘛，那港签就是要需要一些个人资料去网络上
申办猎鹰就可以用了。对对对对。然后我们就把这些资料给这个姐妹，然后就说那机票也你订，然后饭店也你订，然后那个港签也麻烦你帮我们那个准备一下这样，然后时间确定跟我们讲，我们就当天就出国这样。然后我们就兴冲冲三四个人就那天就到机场，然后就飞去到香港，一切都很好哦。但到香港海关的时候，我们就是比如说四个女生去，然后就三个出来，但是我们等了两个小时，就是那一个一直不出来。就有一个一直不出来，然后我们想说到底发生什么事，但是我们已经出关。他有摸那只狗吗？没有。但是因为我们已经出关了，我们也找不到他，所以我们就只好试试看那个就是联络那个网络的那个交友那个不是聊天软体，想说可不可以找到他。他好不容易上线，他就跟我们讲说他被带到小房间了。然后我们说为什么？为什么？就为什么？你知道吗？因为我们不是请我们一个女生朋友去统筹这些东西吗？对。然后因为我们大家年纪都差不多，都比如说是1989-1980年出生的，对啊，所以他就想说，那应该四个都是1980，我1987，然后生气什么？跟一个场外的人生气啊！对，想到钱不对，就是没事想互动。然后好，比如说他就会觉得说，可能我们四个人都是1980，就殊不知被警就被那个海关拦下，那个他是1978。就他就想说应该都1980，你为什么骂他1978？不是啊，然后我们申办的那个女生朋友，他就想说那我们应该当年就差不多，他应该是写错，所以他就自以为聪明的把他写成1987。然后到了海关之后，海关就说你是来香港要干什么？为什么要那个电子签证上面的生日是不一样的？他就是因为打算年限是不一样的嘛，他就说你是不是来我们国家干什么？他海关就以为他要来赚外快，就最后就把他抓到小房间，然后拘留24小时，而且之后他说他在那个房间里面就是很惨无人道的对待，就是还搜身啊，翻他包包，不准他跟外面联络啊什么的。然后24个小时之后就把他原机遣返。有一次吼，护照上盖纪念章，真的耶！我觉得他其实我的朋友就是有就是外景经验的哦。就是谐星啊，他不是在外景节目吗？他真的有一次就是他说去出国国外外景，然后从那边回来的时候，运气好的是已经到台湾，已经到台湾是我们出去，他进不来，因为呢，他看到那个什么很漂亮的风景，那边有不是很多盖章吗？纪念的盖章啊，到此一游，真的白痴盖在那个护照上啊，不是你的故事吗？不是我，我没那么笨呐。哎呦，很棒哎，好不好？我帮你讲啊，我跟你讲，到我们先是去越南的时候，嘿，然后我们就是很开心啊，就在排队什么的，我们要拿那个票嘛，然后他就是发现那个小币哦，他发现。他要去越南，他必须要全证，然后他就哎哇，小票白痴，没有，你怎么没有准备这个东西？什么一直笑。啊，后来呢？他后来就有他可以升飞机到越南的时候，他们我说不好意思，你没办法可以进来。然后他去那个在那边等了好几个小时，因为他的那个护照过期了。那你下次进期了，你下次纪念章应该盖头上啊。不是啦。过期了，这个不是我的错啊，因为应该是我在台湾的那边海关，就是那个柜台的时候，应该他跟我提醒，应该你要自己知道。对呀，你自己会自己的护照吗？没有没有，我看错，我英文不好啊 ，July 我不知道几月啊。哇塞，上面说 July 的29号，就是纪念的月份是写日期，可是年份是写数字啊。对哦。不是啦，问题是我在那边算好，那只是我算了，我算数也不好啊，英文也不好啊，是我的错吗？是啊，你谢谢。跟好朋友一起去出国，一起去 LA， 关说 English， 他的英文非常不好，所以他在机场的时候要过海关的时候，他就很紧张，他就跟我说怎么办，我英文不好，等下会不会很难过海关？我就说你不用担心，你只要跟他说你不会英文，他就不会太刁难你。嗯，结果后来我就过了海关之后，我就一直等他，等了好久，等了大概快10分钟，他都不出现。我在想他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就他一出来，他一看到我就劈头大骂我，然后他就非常生气，他就跟我说你不是跟我说我只要跟他说我不会英文就没事了吗？我说到底发生了什么事？他就说我就跟他说 I know English 啊，然后原来海关听成他说 I know English， 所以就鸡同鸭讲老半天，然后最后那个海关还直接跟他用中文说小姐机票，
他根本就会讲中文啊，非常的丢脸。我跟你讲，在海关不会讲英文这个事情，我也被害过一次。因为我不是讲说我那时候就整个就是带钱没有诚实申报，其实你诚实申报也不会怎样，因为你要带钱去他国家花嘛，只是说他要诚实申报，要不然他是会随机抽查，刚好就抽查。哦，不是，就上次抽查的是，然后所以我的护照上面每次入境美国就会有个记录，他就要问很久，或甚至前几次都要被带到小房间。所以后来有一次我跟瓜哥跟那个欧弟他们要去纽约做一个做一场秀，然后呢那时候我就说，我就下飞机我就说，因为我现在都有这个记录，每一次去我都要被带到小房间，所以我会在上面，他每次上面不是都会写问你说你跟多少人来吗，所以我说你们都不要跟我讲话，我就我一个人一个人来，没事的吧，我就写我一个人嘛，对，因为拖累别人嘛，这样至少我被带进小房间你们可以先走嘛。好，然后我们就到了海关，大家都分开了嘛，我说千万不要跟我讲话，我就是一个人来。好，然后就去，然后呢欧弟就排在我旁边，我一进去海关就问我说 Who you come with、嗯、我说 I'm alone、嗯、一个人来的小陈，欧弟就在隔壁小陈，然后我就装没听到嘛，然后我就这样看着海关，然后他就在我后面小陈他说什么我听不懂，然后那个海关就这样看一看，他说 I think he's calling you can you come with alone， 然后我又被带到小房间，然后他们就顺利走了。真的，对啊，所以讲英文不会过海关就装作不会讲英文，对对。我的故事我跟我兄弟有关系。我们去小时候，我们跟阿姨带我们去波兰旅游，然后我们去饭店的时候，我跟我的弟弟一起睡，然后他没有跟我说他床下面交到了一个盒子，但是没有跟我说。然后过了一两天，我一直问我的弟弟，你为什么一直吃过香肠？我说我们都没有钱，你怎么买的？然后那时候我们在公车，所以我公车上面也不能吃，所以我跟他说这边不能吃，你给我。他说，我要先倒。哦。我们后去饭店，我一开那个盒子，超多不同的口味的。保鲜套，他完全没有，他不知道是差别在哪里。但是我也有去过日本的时候，也发生糗事，就是我有次好不容易跟朋友去冈山，然后就想说，哇，我们居然预定到一个和服的，就是体验，而且那个只有五个人的限制，我们订到了，重点是还是试穿的是公主服，所以我们就非常开心。结果你知道吗？非常糗的就是。就是我进去的时候想说五个人，而且我们要非常快速，因为还要拍照，因为只有一套，所以我就跟我朋友说，好，我赶快进去换一下，出来拍个照你就可以换你。所以我一进去哦，那个日本人都非常有礼貌，他就转身在帮我整理那个和服的公主服，要拿下来的时候，他一回头他就非常紧张，一直看着我，因为我用我最快速的速度把我拖到只剩内衣跟内裤，然后他就因为我想说平常工作都需要这样快速，哎，我们以前就是拍平面的时候不是都要就是要比较快吗，所以就是想说，哎，我们换衣服本来就比较快，所以我就脱的时候，他就这样子一直很紧张，一直叫我不要不要，然后哦，内衣内裤不用穿是不是？我就一直很慌张，我真的以为想说，哈，我这样是穿太多了还是怎么样？因为我想说他们不是和服好几件吗？还是他说，没有胸部？那他们也不讲英文。他说他是男的，怎么闯进来，好不好？不是，是我朋友就赶快冲进来，因为他就听到里面一直很吵杂，然后我听不懂日文，但我朋友听得懂，他就立刻开门就说，他叫你只要脱外套就好了，其他把它穿起来。我就很生气。我这次去国外，然后买零食到行李超重，这么夸张？对，因为其实我上个月去加拿大工作，去一个礼拜，那寡行可以拿的是30公斤。所以去那边的时候，我拿一个行李20公斤，然后一个空的小行李，算说那边卖东西可以带回台湾吧。然后可是没想到那边的超市真的超级棒，喜欢运动的人会吃那个 protein bar。对，台湾就是很难买得到。
那边很多圈子，但是每天在买，每天在买，每天在买，而且买一些东西送朋友啊、封档什么的。结果最后一天就是到机场的时候啊，就是行李超过30公斤，超过30。然后那个柜台说不好意思，你要拿掉一些东西，说不好意思，我去台湾读书啊，就是我买了几本书啊，就是我就开始偏大，就是里面是书啊。比欧，你现在不可能用这一招了吧？你实在不知道，人家不认得你吗？然后呢？我说不好意思，是买一些书啊，就是那一边就是。年数吧，可是 FHM 那些不是都很薄吗？你那一些些吧，然后旁边就是后面很多人，就是那，就是那个伟哥话那边的机场是很挤，他还超多人。结果我那行李，我开行李的时候啊，就是都是这样。然后那个女生说：“啊，那个你的课本在哪里呢？”我说：“下面，在下面。”就买一些巧克力，可是那时候真的买太多了。送我们，你好像喜欢吃巧克力吧？哇塞，比欧你买太多了。因为那边就是他们真的，像他们有那个麦片，也是里面有蛋白质的麦片，那个橘色的那个很好吃。所以后来你抽中，他有算你钱吗？没有，就放宝宝，然后就变成手提啦。对对对，现场吃一些吧。可是那时候有点尴尬，现场吃一些，吃光，现场吃，我都糖尿病了我。对，有一次在德国旅行，天气很好，所以我租一个轿车车玩，很开心，而且也很便宜。所以突然我骑到一条路，没看到别的轿车车，只有人走来走去，而且每个人一直拦我。我先以为他们觉得我很帅，但是过一下子，我停下来，突然。一手放在我的肩膀，我慢慢的扭头，没有人，有人了，有人了，有人了，是警察，再告诉我从4点到7点不可以骑轿车车才撤条路，罚款我50欧元，50，哇，几年前我那时候的女朋友她带我进去她家附近的庙，然后。我不知道他要带我干嘛，我想说那就看一看，当观光客好了。然后去的时候，他不是有那个水都要洗手的那个吗？啊、对对 对。然后我以为是像台湾山上的那个水泉那种泉水。对对对。然后我就把它拿起来开始喝，这样结果我就被他骂。你会发现那边不能喝这个东西，要那是不能，它是洗而已吗？不是的，你所以呢，为了骂。对，我就被我女朋友骂、uh-huh. 啊，没有了，应该是有些地方可以喝，但是你是怎么喝？你给我看怎么喝？我就这样拿起来，这样。哦，哇 ，no， 大妹，我觉得问题是他喝太多，不是，这个说他整条都喝完了，不是我喝完还说厕所在哪里？哎，这个非常没礼貌的事情，就是被骂是应该。然后就是告诉你们，就是每个神宫跟庙有可能是不一样，但是我那边是，就是比如说这个那个可以咬的，对不对？所以在这边先有手拿，然后先左手干净，然后翻过来这里，然后再有手拿，然后含嘴巴里面就好了。然后会就是下面这边不是在里面哦，然后是会完之后。你说，不用那么夸张，那是只是样子而已，就是那个是真的可以，有些可以喝，但是意思是让身体干净，对，然后有就是顺序就是这样子，然后最后就是喝完之后还用这样洗，然后放回去。哎，如果那一个人在这样子很脏，哎，就是要先洗手，然后再漱口。我就是不知道嘛，然后后来。他就说，他们说你这个不能做，我说好。结果他带我去一个庙里面的一个房子的前面，然后要丢那个钱币，然后丢进去要拿一个绳子，然后旁边有一个日本的那个庙里面的人在教我怎么做这个东西。我拿完之后，他说那你现在要拜拜，就是祈祷。我说不好意思，我不拜其他的神哎，说因为我已经做了很多事情，然后我不知道我在干嘛。你不拜神，你进来干嘛？不是，因为有一些这些是建筑物可以去看呐、啊。对，然后我真的不知道我在干嘛。那些都弄啦、啊，他不知道这些是拜神的过程。他是叫我干嘛，我没有问、啊。所以你这个人天生就是一个误会啊。你到韩国冬天也是蛮冷，很冷，很冷嘞、欸。
然后因为我必须要讲一下嘛，我是很怕冷，而且我从来没有看到雪。然后就很多朋友就跟我说，哦，你要去韩国，你要好好准备。然后我说，哦 ，OK， 没问题，没问题，好 ，OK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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 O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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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因为我的衣服、我的外套什么，就是差不多跟梦多这个差不多一样嘛。然后到那边的时候，啊，真的很冷呢，裤子也是一样，穿三个裤子，然后那个袜子也是穿三个袜子。到最后还是受不了，就还是很冷。你到底你的国家的衣服的品质到底多不好？不是啦，因为那个热带国家不是，因为那个是因为我习惯就台湾穿这些嘛。那我真的你不会看一下天气报道啊？韩国的天气报道我不会看啊，他看不懂，我怎么我看不懂啦？没有，因为用英文啊。不是啦，没有，韩国真的没有去过，他无法想象那有多冷。去过韩，我跟你。大家印象常去日本嘛？日本下雪去滑雪是不是很冷？对，很冷。韩国大概比那个再冷，痛。韩国，可是我认为，我知道韩国会下雪，但是我认为下雪是在山上。对，我没有想到就是在首尔里面就是会这么冷嘛。那我在那边的时候，我真的快受不了，然后我开始问我以前女朋友，你有没有？多一些衣服可以借我，他应该只有内衣可以借你穿吧？他说没有没有，他说受不了，那我就去买一个比较厚的，因为太冷。所以韩国的外套都特保暖，因为他们那边真的好冷。真的。我在美国的时候，就是有差一点把我朋友给气死，因为我们大家一群人都去找他玩，然后他就是住在一个就是美国的那种社区里面，然后可能在前天我们就是很多人啊，就开了一个小派对啊，吃了很多东西，很多罐瓶瓶罐罐，就他们好像每个礼拜都会把但那种他们那种大垃圾桶都会拖到门口去放，对，然后我们那时候丢的时候就是整个垃圾桶就满了嘛，所以我们就想说啊，那我们还有一些瓶瓶罐罐，隔壁看起来好像也是空的，我们就丢到隔壁去，结果隔天隔壁他就写了一个非常生气的字条，就贴在我朋友的那个墙壁上，意思就是说如果你们再被我发现一次的话，他可以告我们。真的啊，然后太笨了吧。可是我们不知道我们是外国人啊，这个会被发大钱啊。真的、哦、对啊，你乱丢垃圾，然后如果他在，我没有乱丢垃圾啊，我丢在他垃圾桶里面，就是乱丢垃圾啊。丢到人家的垃圾桶，对，你被发现。你说的罚大钱大概是70到100块美金吧，罚钱。英国也不行这样，我以前也去做这个。我第一次去英国的时候，我所有的垃圾，因为我不要付钱那个垃圾桶，所以所有的垃圾丢到旁边住的人的垃圾桶，但是我忘记我说的那个信有名字跟电话，所以第二天他们来教我，所有的垃圾放在我门口前面。有。哎，那我可以去把邻居的垃圾拿到我自己的垃圾堆，然后再去贴纸警告他吗？可以吗？就是有你这种人，我们美国才那么乱七八糟，你知道吗？你做过这事吧？我有一次，然后跟朋友一起去 Las Vegas， 然后因为他在当地有朋友，所以多半的时间我们就是各自行动。然后有一天我就去一间餐厅吃饭，然后是一间牛排馆，我就点了。点了之后吃到一半，我有点想要上厕所，但因为自己一个人，所以你得把随身的包包也带去洗手间。然后我去完洗手间回来之后，我找不到自己的位置了。然后餐收了。对。餐就被收走了，然后我只好自己摸摸鼻子去结账。我后来问，我才知道，原来他的桌巾你不能够随便乱放。如果你是要离席，但你还没有用完餐，你要放在座位上。但我就把它放在餐点的旁边，他就以为我已经吃完了，就收走了。我小时候我很喜欢跟护士、跟警察、跟军人一起拍照。我很喜欢，所以不管我去哪一个国家，我会一起找一些这种的人一起拍照。然后每个国家这些人很 nice， 特别 nice， 台湾也是。但是去巴西的时候 ，Oh my god， 他们超严格。我去巴西的时候，我一看到一个警察，而且他拿一个很大的枪，我说哦，好酷，我要跟他拍照。但是英文、葡萄牙文我都不会，所以我说Hello， 我 le fin que pas que te wallet。我用匈牙利语，然后他这样看，我说好随便，那我去他旁边，这样抱他，我手放这里，因为我要拿手机，两秒以后，我发现自己在地下，我花了48个小时在警察局，因为英文、葡萄牙文都不会。
而且那些我去找朋友，所以朋友也不知道我在哪。但是你在警察局的时候有拍到照片吗？没有，怎么可能啊？哎，他在地上应该还好吧？如果在美国，他可以随时怀疑你说你可能要掏枪，搞不好他们就棒棒棒棒。对啊，他们会试图，对，对啊。哦，有些地方的警察是不能随便拍，像之前以色列，你知道以色列的有女警，对，然后他的女警都超正的，很漂亮。之前有一个那个网路的那个新闻，不是对，然后他们而且他们的制服都很合身，就是反正身材很好。然后有一次我们在那个大广场上面就看到几个很帅的男生警察跟很漂亮女生警察。就想要拿手机出来拍，然后我们正要拿出来拍的时候就被导游制止，他说这边的警察你如果拍他可以对你开枪，你要去问他说我们可不可以拍照，千万不要偷拍被抓到。因为我先去印度，然后你们应该知道这印度牛就是算是一个圣，所以就是不要对导游做坏事啊，碰到他什么。那我们这个知道啊，可是我们靠近，就是我们到 New Delhi 的时候啊，我们去逛逛啊，然后看到一只牛在一个垃圾上面都在吃垃圾哦，然后很瘦啊什么，那我们一些食物啊，所以我们说说就对它好吧，那就把那个垃圾拿掉，然后就可以带一些吃的东西。然后突然有一对印度人看到我们跟那个牛把他的垃圾的从那个嘴巴拿掉，就开始骂脏话呀，我都把它。但是是不是在唱歌出去？那是印度 Michael， 那是印度 Michael 吧？对，反正大概十个人看到我们，然后就跑过来，然后开始骂我们，然后还好那时候我们的司机跟我们一起，就是旁边，说不要理他们，就我们快走了。可是真的快被打，所以不管他在干嘛，不管做什么，不管那个牛想做什么，要让他做什么。可是有时候有一只牛在那个路的中间，那你没办法，就是不能按喇叭，碰到他，他躺在地上，也不能做什么。哦，你就要等一个小时在车上，然后那不好意思，我们在等什么？那我们在等那个牛起来，然后就不能做什么。除了你可以就是靠近旁边啊，或是开别的路，绕道，不能碰到。牛是印度的圣物了。哎呦，对，英国的那个爵印哦，好大。那有一些的绝印证就是比较剩下嘛，就是他们没有就那个门嘛，你没有一个卡就是要 BB 嘛，就是他们那边有一个 machine， 就是你可以去那边买票，然后你这个票就是拿着，但是他们那边没有一个人，没有检查，没有检查，那我都不知道啊。然后我在那边跟我朋友一起，然后新来，我说奇怪，为什么没有一个 police 还是怎么样，就是在这边专门买票嘛。那我就也不管，然后我就直接上车吧。那我们就上车，然后上车的时候，我跟朋友一起去那个 downtown 的时候，中间就是有一个警察，他会问你的票，票，你的票在哪里？你要票在哪里？验票。对，然后我就他在问那个票哈，我们的票呢？然后朋友说我们刚刚没有买，然后我觉得那个时候我就真的很紧张，因为他过来的时候，你们不好意思啊，sorry excuse me， do you have can I see your ticket？ 我说我们进来的时候没有人就是跟我们说我们要买这个票，他说哦，然后他就跟我说那这样子的话你们就没办法，你们必须要下车。那个时候我的英文是很烂。就我大概是知道他在讲什么东西，但是我那个时候很紧张嘛，然后他就是拿我跟我的朋友就出去，然后说我们就是必须要离开，然后就是说你们不要再进来就好了。可是我那个时候就觉得他要带走我们了，我觉得很丢脸，而且旁边很多人一直看一直看，还有人就是拿手机看。那个拍你们，对呀，啊，你还以为自己是明星，然后就开始补妆，所以他车上没有办法直接补票，他一定要下车。我不知道那个时候太紧张了，我就说我们就赶快离开。他想要坐霸王车的故事，但是他讲这个有没有做功课的事情，其实我觉得日本人也不会做功课。连你帮他们做功课，他还是会听不下去啊，还是会就是讲不听啊。哦，像之前我交一个我的初恋啦，那个北海道的女生，然后她就来美国找我，
然后那时候我们的天气是非常不稳定，三月的时候在我家那边是一下可以很热，一下可以下雪。然后我有跟他讲我那边是长得怎么样啊，就是向下。结果他来的时候天气差不多30几度，就很热嘛。然后他只带冬天的衣服，都是毛衣跟厚外套，然后都是高跟鞋或是厚底鞋。我住的地方是没有平地哦，都是石头的路。然后乡村型呢？对，然后我哇超生气，我说好，那我带你去沃尔玛买一些就是夏天可以穿的衣服。带他去的时候，他说不行，我只穿名牌的东西。你带他去沃尔玛，他会更火大。对，去沃尔玛买衣服。所以我们家那边你要去买名牌的东西，要开车1个多小时才可以买得到。应该是你的问题吧，但应该不知道是这么想啊。可是你这是真的向下向下。Justin， 不好意思，无语泪区。所以你们再在一起不是，所以我就带他过去买，对不对？买这个衣服过了还没到一个礼拜，大下雪哦，大下雪，所以你又带他去沃尔玛。没错，没有，我又要把他带，就跑一趟在那个百货公司1个多小时买一些那个厚的衣服，超夸张耶。我觉得日本人不会听话，不会做功课。你知道你为什么单身吗？因为一直抱怨。真的，你讲的太对了。我有一次啊，我们在泰国训练，然后干比赛泰拳道的，然后那个时候的教练是韩国人，然后就是韩国人，就是韩国人比较不会说每个人的，就是大部分就是不会，就是先做功课，就是他做自己嘛。然后我们在这边训练，然后很多观众在看嘛，然后就是一个小朋友，你看我们在休息的时候，小朋友跟我们聊天，就是但是我不知道讲什么，然后那个结果韩国教练哦，就是说啊，真的귀엽네，啊귀엽다，啊，嗯，몇살이야，嗯，摸他的头啊，大忌耶，怎么了？这是泰国小朋友的头吗？对，然后那个时候潘一啊，就是他的爸，应该是爸爸妈妈，就是冲过来 ，no， 没有说说，妈的，妈的，妈的，生气哦，哎，那个韩国教练做什么知道吗？就报警，哎，你刚刚他好凶哦，那摸进去摸他头头，摸头又摸头又怎么样啊？神啊！那个灵有关系，就是你摸，就是触犯到他的灵，真的不能摸，真的很生气，就不信仰的关系，绝对不能摸他们的头。要记住，要记住哦，记住。可是刚刚讲到泰国，泰国这个地方呢，我就当过一次，就是我本人就是一个很烂的导游，因为我就是去了很多次嘛，然后就是因为你知道泰国那个地方就是一年四季几乎都是夏天，它没有所谓的天气变化，就是很冷或什么，所以呢，有一次就是我要去之后，有一个很好的姐妹要跟我一起去，那我就说好啊好啊，那我们就一起去，然后我就说那边就是很热，然后你什么就都不要带，然后衣服也不要带太多，就是带那种很轻松舒服的去就好，那边就是很热，然后他就说好好好，我们就订了2个礼拜的机票，我们就飞去了泰国，就到了以后大概3天吧，他揍我全家去死啊，严重。因为你知道女孩子去这种岛屿国家就是度假，会想要拍很漂亮的照片，跟去哪里玩很棒或什么吃美食，但是我却忘了做功课，刚跟他说泰国有雨季哦，然后我们去那2个礼拜就是碰到雨季，你知道雨季有多烦吗？就是你可能中午以前出门，大太阳热个半死，然后因为在泰国你要行动，你没有什么捷运或什么坐，你就是只有骑机车，然后你就是骑的头发散乱，然后就是打结之后下大雨，然后下大雨就全身淋湿湿的，然后湿了以后是不是不舒服？对，不舒服，女生是不是就想要算了？因为妆也花了，那就把头发全部这样绑起来好了。绑起来之后你再放下来，因为雨停了以后又大太阳晒，然后放下来你就会发现头发完全是卡住的状态，然后就一直呈现在一个你到底是哪里来的？我可以给大家看，当时我在那我已经整理过，我头发还是长这样。就是很哦，没有，就是真的很像被家暴过。还好啊，就是脸有点囧，其他还好。我跟你说，这很多当地人都做这样。你每天，如果你是当地人生活，你可能习惯，但是因为碍于我们是要去度假，我们想要拍很漂亮的照片，我们光头发这一环，你就会打坏你整个性质。FNZ 强的观众大家好，谢谢大家对喜男的支持，记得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收看最新影片。